时光观列车长呢？1981年11月，到底好像哪里没啊？1981年11月14号，时尚站北，11:58。好了，我下面干嘛？咱们就去我们的地方。我有点不想等了，想走。火车大概5点了吧，啊，来来来，终于来了，11:04，终于把它电话灯给我台东 PP 之阳。拜拜，罗小明，干嘛？咱们多多点我们的聚光片，赶快自己叫那爸爸谢哥啊！再见了，拜拜，赶快再见，超感动，谢哥啊，再见，好，赶快再见，拜拜。